早安哦，是哦，他说早安哦，内心早安，哦，是哦，这么高兴哦，真的，你好哦，你好哦，啊，你们说好不好吃？问那隔壁的哥哥好不好吃？早安了，阿弥陀佛，早安呢，睡觉喽，是哦，睡觉喽。啊，有没有说阿弥陀佛？阿弥陀佛。哦，1、2、3哦，这么高兴哦！今天吃的很高兴哦。妈妈做饼干好不好吃？好不好吃？哦，谢谢哦，这么礼貌哦，谢谢哦，是哦。